给我管进。给我致歉。两岁半了还不知道自己叫啥呢。番妮，张番妮，吃饭了，有猫条，小哥哥都不行。爹，猪饲料，猪饲料，猪饲料。这狗子算是废了，小区里每天都喊做核酸，他竟然认为自己叫做核酸。我给你们试试啊，做核酸，你看叫啥他都不答应，就喊这个。路边安排小陈威廉东条鸡李景港村关俊爱，关俊爱耳朵要聋了，彭山勇三班方姐路边，路边你要学到观赏了。喂，那个小姑，小姑，傻姑，蜜哥，聪明，聪明，爸爸，不喊爹不硬是吧？爸。居居，居居，好狗，好狗，哪里痛？啥事给？关注十四亿，烦恼都回避。